跟同学分享一下，我们在 CapCut 里面，如果说要放一些外面的像 YouTube 或者是 FB 的音效库，那这边怎么放进来？那这个地方呢，我这个地方先说明一下安卓的做法啊。那这位同学记事本里面应该都有听得到。那安卓这边做法的话很简单，那我先说明一下哈。那我们一定要用那个安卓的话，麻烦你们要用 APP， 就是要 Google Chrome 这种 APP， 它才能够去做使用。好，那 iPhone 的话之后我会如果用 Safari 这部分来做，所以它做的做法的话，就大家记得要先用 Google Chrome， 所以这个就是 Google Chrome， 然后你用这个浏览器去打开来。好，那所以举个例子而言来讲，那我们就是点到我们刚才的那个记事本里面，然后这个地方你可以用这样子。按着去把路径复制出来，或者是你们这边点开来的时候，如果说你的 Line 点进去完了之后，它预设不是那个Google Chrome， 麻烦你们如果是安卓的同学，右上方应该有个分享啊，然后你就点下去说用预设浏览器开启。安卓的预设浏览器大部分都是 Google Chrome， 然后这样子你就可以用 Google Chrome 去开启。如果说没有的同学呢，当然我们就是把这个东西拷贝起来。然后很安全的，就是打开 Google Chrome， 啊，这就是 Google Chrome， 然后过来完了之后，去把刚才那个路径贴上，然后前往。那前往完了之后，这个路径意思就是说，我们这个地方要进到我们的音效库里面去，所以这个地方就进到 YouTube 的音效库。那 FB 的话，那个路径就直接进到 FB 的路径音效库。那在进来之前呢，因为要使用它的 YouTube 的音效库的话，你首先你就必须要有 Google 的账号去做登录。如果你的 Google 账号是没有登录的，它是没有办法使用，这是第一件事情。第二件事情，因为它这个是要让你去做 YouTuber， 就是 YouTube 的影片，所以你进去的时候，他会问你说，你有没有已经有这个 Gmail 账号，已经有没有一个频道了？如果说你是手机里面并没有预设开频道，或者是你们并没有做频道的事情，他也会第一次会说，要不要帮你建立一个用你的名字做的频道？好，那这时候你就说好，我要建立用我的名字做频道，这样就 OK 了。所以他就蛮预设的，他问你什么你就回答是就对了。好，当你这边进去的话，如果说你没有注册，好，他就会说，你要登录注册。好，那千万不要按这个取得应用程式哦，因为这个地方它不是让你找音乐的地方，所以我们要用网页式的方法去看，所以你要点下面继续前往 YouTube 的工作室网站。好，就要记得网站，所以我们要点下面这边。你点进去的话，就回到我刚才讲的，你必须要有账号去做登录，所以这边要账号登录了，然后并且你已经有开一个你的频道出来了。好，那这时候进来完了之后呢，我把右边看一下，这边的话就会有一个东西叫做音效库，在左下方这边就有个音效库，所以你这个音效库点进去完了之后，这边你就可以去下载很多免费的音乐。好，跟这边音效来做使用，好，那这边就是不用钱的。好，那这个地方音效跟音乐使用的做法的话是怎么来做呢？在安卓的同学，你可以这个地方先听，然后过来听完的时候，假设这条歌是你所喜欢的，你可以拉到右边，这边就会出现一个叫做下载。好，那这个地方他听的话，因为我们现在目前的话，这个地方它是。像我这个版本啊，它这个地方像 iPhone 的话是不能够用，这不适合 iPhone， 因为 iPhone 现在最近的版本它改掉了，它是用 Safari 也是听不到哦。那所以这个地方它就失效了。但是安卓的同学，你这边听完了之后，你看看它这边就会出现这个叫下载，我把它放大一点点。哦，你看这边它就出现一个东西叫下载。好，那假设这个音乐是你要的时候，你这边就把它按下载。它就会出现到我们的手机的假设叫做 download 的资料夹，下载资料夹。好，那这个音乐就已经 MP3 就下来了哦。那这时候呢，我把这音乐拿来用的时候，那你就是打开刚才的 CapCut， 然后进去把你要放的音乐的所在位置。举个例子来讲，我先把这些先删掉。例如，我今天想要放到我的所在位置，我要从这边放进去，就如同刚才所说的一样。我先进到我的刚才的这边的最外面这层的音乐这边进来，然后选择我要放音乐。但是我放音乐的时候呢，我不是要用它的预设提供的音乐，我是要用我的音乐，所以就点着我的音乐。
然后这边有个东西叫做重装置，它就会从你的手机里面装置或电脑装置里面去做存取，所以这边要点下去。那现在因为我是 iPhone 手机，所以它就没有办法，就没有办法去，要 iTunes 才能够去存取了哈。所以如果安卓的同学呢，这个地方你就会从装置去选择你那个相对的资料夹在哪里，然后把音乐放进来，然后就按加，这样就成功了。那你要记得这个档案的话，如果你刚才是下载它的音乐，它是英文名字，所以那个英文名字还蛮多的，你要慢慢去找那个英文名字。你下载的时候记得那个英文名字是什么，这样才比较容易找得到。这样子把它选进来完了之后，它这样子它就会丢到这里面来，这样子就 OK 了，就完成了。好，那这个是 iPhone 的那个安卓的做法。那相对而言来讲，刚才不是说是如果说是 FB 的话，那 FB 也是一样，你就是点这个 FB 音效库的路径，你就把它点进来。好，点进来里面的话，它也跟刚才一样，你必须要 FB 的账号登录。那登录进来完了之后，这边就可以去下载它的音乐，就可以去听它的音乐，听到你喜欢，这边就按下载下来。啊，做法就跟刚才逻辑是一模一样的。那这样子就可以做到音乐不用钱的方法的插入的方式。好，那这个地方先跟大家说明一下。那其次呢，音乐下载这边技术上不是问题了。那接下来我要说明一下，怎么样是选择是好的音乐。那选择好的音乐的这边逻辑，我弄在下一段再来做说明。好 ，OK。那以上跟同学分享一下安卓的部分怎么样去做下载音乐的这边的做法。